程。因此，涡旋式压缩机基本上是连续进气和排气，转举均衡，振动小，而封闭裂合线两侧的压力差较小，仅为净排气压力差的一部分。由于具有4个压缩室，这样压缩过程中制冷剂泄漏就少，溶剂效率得到了较大的提高。电磁离合器的结构主要是由离合器压盘、皮带轮、电磁线圈等组成。电磁离合器当在 AC 开关开启时，电磁线圈的电路被接通，线圈即产生磁力，在磁力的作用下，将离合器压力盘紧压皮带轮，从而压缩机转动，即制冷工作开始。压缩机是空调系统中的心脏，是使制冷剂在制冷系统中产生循环，并同时对气化后的制冷剂加压和升温，使之超过冷凝器外界温压，以便在冷凝器中放出热量后再冷凝成液态。接下来开始压缩机的分解与复装。拧下压缩机离合器压盘的锁紧螺母，取下离合器压盘，用卡环钳将皮带轮卡环夹出，拧下过热保护器固定板的紧固螺栓，然后取出过热保护器，拧出电磁线圈搭铁线的固定螺丝，用拉马将皮带轮拉出，拉出后将拉马拆下并取下皮带轮，用卡环钳将电磁线圈卡环夹出，然后取下电磁线圈。拧下压缩机后壳体与固定圈固定的4颗紧固螺栓，再拧下前壳体与后壳体的连接紧固螺栓，然后将前壳体与后壳体分离，从后壳体内取出固定圈，从前壳体上取下活动圈，取下钢球，用起子取下前壳体的2片垫片，再取下 O 型密封圈，用起子取出固定环，用卡环钳夹出平衡块卡环，然后取出平衡块，取出耐磨板，再从前壳体中取出曲轴与轴承，拆下曲轴平衡块的2颗紧固螺钉，然后从曲轴上取下曲轴平衡块与轴承，空调压缩机的安装，将前壳体的轴封装附，并将其压紧到位，将轴承装入曲轴固定位置上，然后装上曲轴平衡块，并拧紧紧固螺钉，将曲轴装入前壳体内，并用橡胶锤将其轻敲击到位，再用专用工具将轴承外圈固定，用卡环钳将卡环锁紧轴封，装上毛毡密封圈并装到位，将轴承装上，并
并用专用工具固定到位。装上耐磨板，将平衡块装附，并用橡胶锤将其敲击到位，其应运动自如。用卡环钳将平衡块卡环锁紧，其应运动自如。装上固定环，并用橡胶锤敲击到位，并检查曲轴是否运动自如，并用抹布将油污擦干净。装上排气蛇簧阀在固定圈上，排气蛇簧阀应对准固定圈的排气口，再拧紧紧固螺栓，将固定圈装上后壳体的固定处，并用力压到位，然后拧紧4颗紧固螺栓，装上活动圈与钢球，将垫片与 O 型密封圈装上前，应检查其有无破损，若有，应更换新品，然后再装附。将前壳体对位装上后壳体，用橡胶锤将前壳体敲击到位，并检查曲轴是否运动自如，然后拧紧各连接紧固螺栓。装上电磁线圈与卡环，将皮带轮装附。